今仔日即个文化讲座吼，文化论坛，咱请到这个李敏亮老师吼，来咱做专题演讲。本来是由即个文化部李永定吼，部长要来啊吼，因为有代志，临时无法度通来吼，所以咱有改变吼，一点仔课程。啊，台湾这个文化吼，会使讲是咱台湾人的根啦。咱亲像咱即摆即个台湾内底的政治责任团，就是有一部分的人，伊的根，伊感觉伊的根毋是伫台湾，伊的根是伫中国，所以造成一寡民众上的错乱。吼，咱要安怎来互大部分的人来明白即个台湾吼，所以有需要咱办真侪的活动吼，来互咱的即个国民吼更加了解。对台湾的这个文化、语言、历史、地理会当更加了解，安尼咱对台湾才有一个向心力啦今仔日李敏亮老师的主题就是讲这个文化政策甲这个文创的产业啦咱这个文化的政策要安怎产生一个文化的产业有真侪方面即个办法，咱主讲来欢迎李敏亮老师来甲咱做真正的这个专题大家早。今仔即个节目本来是李部长的节目2、3天前，主办单位打电话讲，李部长有另外的行程，所以请我来代理因为我毋是李部长，所以以前那个文化政策甲文创产业我就替伊来讲伊的文化政策，所以我今仔日题目会小可改变无奈何的100年台湾的文化的光甲影我来讲我的一寡感想100年前。台湾互日本殖民统治56党的一段时间，1921年，台湾的真正知识分子、文化人、社会运动人士共同来创办台湾文化协会。这是咱台湾早期对长沙移民来这个所在，原来是。农耕社会，讨炭的社会，互日本殖民统治了，我想台湾的迄个近代文化意识形成伫迄个时阵，虽然是殖民地的统治，但是知识分子、文化人、社会运动人士因的自觉，感觉文化的问题真重。台湾是伫日本殖民地统治了，走向近代社会。原来咱的祖先对长沙来时，拢差不多是开垦、讨炭、做生意，所以咱甲看咱的祖先虽然来真久，这虽然是有原住民的社会地理，但是台湾一直拢。无形成一个国家的统治形式。比起咱的隔壁厝边的沖縄，因虽然比咱较小，但是因嘛有琉球王国，本来阁有3个国，然后合作一个国。台湾一直，咱的祖先伫长沙来台湾的时，拢是拍拼趁钱做作。所以这点就是讲，咱
伫即个所在，定咧讲咱400年历史，是安怎一再被殖民地统治。我想，即个咱台湾的迄个文化问题真有关联。所以今仔我要对文化协会这400年来讲1921年的文化协会成立时，真重要是要推动一个台湾新文化运动。遮人对台湾的日本殖民地统治的情形之下，因拢大概是足多拢是日本读册。伫被殖民地统治去日本，透过日本的教育体制去追求世界的文化，然后倒来台湾，要推动台湾的新文化运动。这个新文化运动内底，真重要的就是近代化、现代化。因为台湾是一个传统的农耕社会，所以咧。咱的迄个近代的视野，无讲真清楚即个所以迄内底真重要的迄个近代化，就是讲在追求伫政治上的迄个议会运动。咱知影，被殖民统治是大清帝国拍输日本内底，甲咱背上当作背上，挂互日本统治。所以，因伫日本殖民统治第26年的时阵呢，台湾人已经有形成一批透过日本殖民地统治的教育所养成的知识分子。所以，感觉伫台湾早期日本殖民地统治早期的武装抵抗失败了，追求的是一个议会运动。咱知影。日本的迄个是亚洲真早走对近代议会政治的一个国家，伊嘛是一个强大的迄个发展国家。所以呢，台湾的迄个知识分子伫迄个新文化运动内底，足追求的政治改革，就是希望台湾会当行做迄个议会的政治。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文化上。伫台湾民间社会内底，最重要的就是安怎？就是反迷信。反迷信内底，台湾的迄个传统社会内底，因为趁食因为昆托所以对迄个一个环境的迄个部分内底，有一款足依赖迄个宫庙。会保庇，所以若阵台湾文化协会的新文化运动继续有成功的时，我想伊若看到今仔台湾的迄个战后已经入去迄个21世纪的第20年，若看到台湾的宫庙变做台湾最主要的文化形式的时，伊一定感觉真伤心。咱来看，台湾的宫庙，会使讲台湾即摆传统民间社会内底上重要的文化活动。这是台湾文化协会伫700年前，伊就感觉台湾的社会的迄个愚昧化，是受到迄个宫庙内底迄个迷信，就讲咱即摆咧讲咧烧妈祖，毋是妈祖本身的问题。是宫庙的迄个一寡迄个控制者，利用妈祖的这个信用，去操作政治，甲迄个经济的某种的集团呢，搁倒种来影响着政治这个问题。所以咱来看，新文化运动的28年以后，台湾的社会即马面对着足济台湾文化协会迄种来讲的新文化运动。要去破除、要去改革的这个问题，后礼拜就是大众以妈祖经上名的控制者，变做政治的帮派，
迄变做一款台湾民间社会内底足侪政治势力内底一款投影，这就是台湾文化协会100年前就伫遐在批评的台湾的信仰迷信这个问题。哦，针对近代公民社会来讲，伊变做一款破坏，一款破坏。但是咱咧讲台湾文化协会100年，这个100年并唔是影响台湾文化100年。台湾文化协会伊拢差不多10年时间就结束。咱知影1921年的这个台湾文化协会成立的时，因大概是前6年。后壁的4年，大概31年结束的时，后壁的4年是变做台湾的迄个新文化协会，毋是台湾文化协会。迄是安怎？迄嘛是因为迄个时代的世界政治思想，甲迄个真济迄个政治环境影响。哦，台湾文化协会形成的时阵，伊的议会路线，甲伊的迄个台湾的文化运动这个部分。迄个时阵的世界，拄啊是迄个左右，就是讲，迄个世界是等于迄个共产党社会主义的迄个政治思想开始伫世界拢足侪影响的时阵，有真侪弱小被殖民地统治的迄个国家，拢产生这2种无共款的抵抗路线，一种抵抗路线就是自由民主的自由化，以资本资产阶级做中心的迄个抵抗运动。哦，如果咱甲看迄个时阵，你来看林献堂，因这拢差不多是社会地主阶级的进步分子。哦，这是一款到即摆为止，咱看世界的政治运动路线的右翼，咱咧讲右翼这个你也看即摆足侪世界的国家，你也看伊若像美国，当然较无共款，伊共和党，这个比较就较偏向这个右倾性的，以民族国家的迄个垂直性的迄个价值做中心，尊重传统的价值，比如婚姻的关系，尊重这个社会特殊。但是呢，因为世界的迄个变化，伫西方这个20世纪、19世纪，马克思的理论感觉讲迄个无产阶级拢被资产阶级欺负剥削，所以欧洲伫100年前开始，特别是这个19世纪尾期、20世纪内底，一直到咱1930年代1921年的时代。迄个台湾文化协会成立的时阵，拄啊是迄个左派伫世界有一个所谓形成一个进步性的潮流。以无产阶级的迄个做中心，要拍破资产阶级的迄个剥削。咱来看，即摆的世界实际上是拢用欧洲的迄个近代政治的迄个思想咧做迄个即摆的国家价值。咱来看欧洲。开始用2种方式推翻皇帝制，咱来看像迄个英国，伊用迄个议会路线去改变迄个英国传统的迄个帝王政治，所以英国变做早期最代表性的迄个议会政治的迄个路线，英国这是一个。佫一种是安怎呢？一种是甲迄个国王抬头，法国的大革命是甲迄个国王。抬头，然后呢，弃除迄个皇帝制，所以因走出总统制。你来看，法国较早嘛是有国王，但是法国即摆是敢若有总统。伊当然是因迄个有总理。伊迄个国王已经被有任期的总统所取代，但是嘛行做一款议会路线是总理，但是总理甲总统这个物件变做因的双轨。双轨嘛常常有问题嘛，所以欧洲你要看这个部分，本来迄个蓝色革命就是推翻皇帝制了，
啊，台湾农这摕了的是有真长的时间的欧洲的民主政治是迄个资本家、中产阶级得到上大利益，所以从尾来迄个共产主义迄个左派运动的是，较提出来变做迄个发生了上积极的就是苏联革命。哦，苏联革命就是推动无产阶级的专政，迄个专政就是甲迄个资本家甲迄个地主这个部分解体。所以有一段时间，共产主义甲极端的社会主义是变做进步型的交流。哦，到即摆咱咧看右派、左派，但是呢，欧洲已经变做无用迄个革命性的迄个共产革命，所以已经变做左派、右派拢伫议会内底透过迄个选票的迄个民主制，所以你看欧洲的国家。左派嘛当执政，右派嘛当执政。那透过选举得到多数的迄个选票。1921年台湾的迄个被殖民地统治的时阵呢，台湾文化提出来，伊内底有政治，内底有文化的思维。文化的思维内底足重要伫近代文化的迄个想法，就是安怎？我拄仔讲到的是讲，上反对台湾遮尔一个宗庙的。祭拜即款的社会，即款社会公庙祭拜会变影响着啥？影响着咱对近代国家的政治的一款期待甲改变。哦，迄个对迄个公民社会形成是一个真歹的一款物件，真歹物件。但是咱看即马，台湾文化协会伫迄个时阵，伊的分裂。左右迄拢有一款的足大的热情，但是左右分裂了，尾来不得不了变做新文协，新文协是4年，但新文协的4年尾来改选是啥？改选是迄个共产党，因为共产党的激进的这个一款手法呢，就是讲。有当时伫迄个文化协会内底共同的迄个运动的操作呢，形成一种破坏但不管安怎讲，咱即摆咧讲文化协会100年，并毋是这100年拢是足连续影响着咱台湾的社会。咱咧讲文化协会100年是到2000年变去改变国民党统治。以民进党的迄个执政开始，咱较有去纪念台湾文化协会。我会记迄个2000年的是，咱开始伫迄个郑州路中，就是较早台湾文化协会成立迄个所在，开始伫迄个所在。到即马，因为民进党的执政了，所以民进党的执政时，拢有伫即个所在来纪念台湾文化协会，但这中间咱实际上有8年，毋是民进党执政，毋是民进党执政。所以今年迄个文化协会100年，有足个团体伫台北、台中、高雄，拢有一寡运动。咱来纪念这个运动的时，我就要想，这个无连续的台湾文化运动，这中间咱台湾的文化问题是安怎？2000年的时阵3月，我到一间台湾的迄个文化界啦，伫个成品的迄个敦南总店办一个迄个为台湾挺身而出，文化界去支持陈水扁做总统的一个活动。是安怎伫迄个所在办即个活动？就是当时发表台湾文化政策的白皮书。2020年迄个阿扁做总统的时，实际上我是伊的迄个文化政策的白皮书的主考者。虽然是安尼，但是我无法度替部长来讲文化政策。我敢会当讲我对台湾的一寡文化政策的一寡看法。
迄个时阵本来迄个竞选团队是咧用啥用文化界的评点后援会，但是我反对用即款的讲法，我感觉爱用迄个文化界为台湾徛起来即个即内底最重要的，就咱我的文化政策20几年前，是讲第一个是近代台湾的国民意识的提升，这是台湾最重要的文化运动、文化的爱做的代志。第二个是啥物代志？第二个是迄个生活内底文化志向爱提悬。这两个第一个就是讲，台湾爱有这个形成一个近代国民意识。这个国家是台湾人的国民的国家，所以民主的意识，所以台湾人爱有迄个国家的主人甲迄个权利甲责任的迄个相中性的感觉。台湾人到即摆，我想有条有感觉家己是国家的主人，但国家的主人有伊的权利甲责任，毋是甲权利尔，毋是讲我的国家主人是干那利益尔，就是讲你国家的主人嘛是爱有对即个国家的责任的承担。这个部分，因为咱长期被殖民地统治，所以有听改变做国家的主人是敢受到利益，无想到讲这个国家是咱的，咱若做主人，咱有权利，嘛有责任伫咧内底。第二个是讲生活内底的文化志向这块，咱台湾是一个经济型的社会，毋是文化型的社会。所以咱的迄个台湾文化协会较早咧提倡的，因为政治的变迁，咱对日本的殖民统治了，咱并无行做台湾人家己的国家，所以咱搁另外爬一个殖民地统治，别人殖民地统治，所以咱台湾并无主体性的条件，伫咱台湾的文化内底去提升，所以。台湾变做啥物样的台湾？变做一款身体型的台湾、肉体型的台湾、经济型的台湾。台湾的经济伫世界即摆甲看，生产消费即个物件拢有足悬的成绩。但是咱台湾的文化，还是停留伫迄个强苗这块。台湾外国人来看的是，上会咱看到台湾的文化，就是安怎？就是拜拜即个部分。新年头到尾咱所有的国民对政治的迄个观念，不如伊甲宗庙内底去拜拜的时，去要求上天保庇即款的气氛。少年人即摆可能较有，但是咱即摆在座咱的中年以上即个世代内底，你来看，妈祖的信仰，即个信仰事实上是被一寡有心的政客利用去的一款信仰，但毋是真正的纯粹的迄个信仰，毋是迄个有信念的迄个信仰，是一款的弱势者对一款迄个无法度预测的一款力量，超出的力量去祈求伊保庇的迄款，迄款来讲近代社会的迄个公民的意识是无款文化上即个依赖。所以，这个社会就变做安怎？上大的要求、希望就是天官发财。台湾社会到即摆是安尼，台湾社会并无尊敬迄个文化型的人，咱的文化型的人，一方面是传统社会祭拜了，一般是变做安怎？一般是变做后现代社会内底演艺人员的崇拜。无偌久。你像英国、日本，像英国伊 BBC 捌调查讲，你英国人你心目中你排的人是啥？伊一定内底有足侪英国的政治家、英国的思想家、英国的哲学家。台湾你若甲问台湾的社会讲，你排的人是啥？足侪拢是逐工的影视版，是电影内底走出来的演戏。若无几个可能是迄个剧本家、过来人，
较早叫做王永庆。台湾的社会的迄个文化认知，是一个配合迄个经济即个身体的社会。所以咱讲社会正常，咱咧讲经济甲文化即个部分，咱咧讲文化运动是咧讲经济甲文化内底的迄个文化这一面。咱人的肉体甲咱人心灵，就是社会内底经济甲社会内底的文化。哦，因为社会结构内底有足主要的是文化性。文化性就是讲用语言做中心，有产生足侪意义。哦，比如讲咱咧讲台语咧讲水，台语咧讲最近咧电脑是讲袂见效。哦，这内底有走出来伊的用语内底，伫啥物时阵咧讲啥物代志的意义的思维。哦，这是语言的内底迄个就是咱文化内底用文化意义做中心的形式甲仪式。比如讲，迄个文化上足主要的迄个部分生活的方式。生活方式内底有伊的形式甲仪式。比如咱一间厝是安怎起，咱一个会堂内底是安怎安排，会堂的进行是安怎是仪式，这是足重要的迄个文化。但是呢，社会的身体就是经济嘛，就是物质的生产、分配甲使用嘛。所以台湾这个社会是肉体型社会。这个是安怎肉体型社会？就是讲，咱的迄个长久以来吼，伫一面伫统治内底，咱会当去国民会当去把握的，就是即马换做新代表这个部分所把握的迄个利益，毋是利益的价值。哦，这是咱台湾这个社会。包括政治嘛是安尼，哦，政治是迄个文化甲经济迄个关联条件，但是呢，政治伫台湾你来看，伊的迄个利益的迄个经济的性质部分比较较重。20几年来，民进党伫即个国家的地理内底。实际上，伊是已经超过国民党跟人马研究8党嘛。但是呢，卡伫即个所在，你来看，在解释台湾的国家前途的时阵，也是乱分分，乱分分。所以台湾并无形成一个真正的迄个命运的迄个共同体，这是安怎？文化协会。1932年，就停啊，咱伫迄个战后是对台湾文化的足大的破坏，是战后另外一个殖民地统治，所以这另外一个殖民统治，互咱台湾原来唐山来台湾的遮个人的文化上，对日本化，变做战后的中国，咱知影战后的中国化第一大个。对台湾人的破坏就是1947年，国民党还未被中华人民共和国消灭嘛。但是迄个时阵，国民党代表民军接手台湾，开始派单于来台湾成迄个行政长官的迄个部分，敢若是殖民地统治的时，迄阵我想二八事件一方面是台湾人。对迄个祖国的迄个梦破灭，一方面是啥？二八事件是蒋介石的体制已经知影讲伊要走来台湾，所以对台湾的迄个文化精英的大屠杀。咱伫小所在2八迄个国家纪念馆，咱对90年代开始，民间社会是对87年就开始有这个平反的运动。所以战后台湾社会是长期受到288这个部分的影响，这个影响所有的迄个像我出世伫288迄一年，以前才会抑搁伫咧才会台湾人，拢有受到这个288这个大屠杀的影响。这个影响台湾人所有伫战后要推动文化运动。要继承台湾文化协会的迄个精神，遐个台湾的知识分子、文化人，大家拢开始了。
所以文化对台湾人变做一款的伤害，哦，伤害就是讲，因为你愈有文化自觉，愈有文化意识，你的命运就愈坎坷，哦，你就像二八安尼可能低头的。啊，第二是安怎？文化互台湾人的这后感觉是安尼，伊是无利益，伊有歹处就是讲你会受害。佮第二安怎？伊无利益，你袂当靠文化这个部分去得到咱台湾人传统社会内底不安内底要追求升官发财，你袂当发财。所以台湾人把这个文化这个就让我一面遮中国国民党所带来这个部分。哦，这是一个，我感觉战后台湾文化的迄个终结，若无对二八这个病理彻底去治疗的是，哦，敢若会当看后一代伊毋知影二八，哦，毋知影这个代志的人，伊可能是无这个经验。但是真长久以来，伫1947年到可能2000年之前啊，这个。几啊十年内底，台湾社会拢受到这个二八的阴影，所以咱咧纪念二八，咧追求二八这个部分是某一个意义来讲，是咱台湾的人的自我的迄个治疗的一个过程。第二个影响台湾足大就是1959年来，开到迄个1987年长期的戒严体制，迄个政治压迫。对台湾人的迄个党国体制迄个破坏，迄是咱台湾两个伫社会内底文化方面足大的迄个影响，个影响。所以即个白色恐怖甲二八即个部分是战后台湾社会文化的上大的病理。即个病理之下呢，咱来看，咱即摆台湾。除了一寡日本时代养成的日本时代养成的迄个知识甲教育以外，战后就是国民党教育。国民党教育就是足典型的中国化。中国化是一个观念甲现实足大的差别。所以中国一方面讲伊是仁义道德，一方面呢，实际上是迄个真败坏。因咧讲所以咱中国迄个文化内底是足复杂的迄个物件，伊有好的物件，伊的歹物件伫现代世界内底。所以台湾的中国化，咱就看国民党伫台湾教咱做一款的假中国，所以你就看迄个台湾伫迄个咱就看足侪国家拢有经过迄一寡文化运动。咱台湾民间的文化运动，就是咱讲文化协会这个部分。因为失败战后的国民党有文化运动有，就是中华文化复兴运动。中国的文革的是国民党就抓着这个部分，用迄个文化的部分甲中华人民共和国去差别，伫台湾推行迄个中华文化复兴运动。这个运动是一款政治所主导的一款污名化的运动。就是讲，伊为着要去合理化伊中国国民党伫台湾的迄个类似殖民地统治，要去打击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国共产党伫中国革命推翻的即个政权。较早伫国民党为着迄个政治权力的斗争反击的时阵，伊甲中国文化大革命了的是对中国传统文化的破坏这个部分，当作台湾当作伊个复兴中华文化基地。实际上，咱今仔看迄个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国共产党、甲中国国民党，伊伫文化上拢是利用文化这个物件来做洗脑的功夫，并无甲这个文化放入近代社会内底进步进取的这个文化。到即马。咱有一个中华文化总会，即摆咧办即个台湾文协会100年内底，我所在有足个团体去合，咱北社有，黄山的基金会有，中华文化总会
伫台湾伫即个所在，咱咧讲台湾文化协会100年的时，还佫有中华文化总会。啊，是啊，有中华文化总会，敢袂讲是即摆民进党会感觉中华文化即个部分做好，毋是。就是咱台湾即摆迄个政治条件，虽然你民进党知影讲中华文化即个概念、即个名词是无好，但是咧，也无法度真正讲要甲改掉。哦，敢若咱讲中华民国即个部分，可能有一寡伊的迄个咱来伫用家己的公司来看是有一寡产权一寡一寡迄个问题，但是呢，咱就是无法度，就是政治上已经形成一个伫台湾来讲，无法度真正徛做台湾人的立场内底去追求真正进步性的改革，所以较有中华文化总会去提迄个说。哦，我会记后壁2000年的时，我写伊的文化政策白皮书，内底有一个就是应该把迄个文化总会改掉，哦，改做迄中华的提调你讲文化的用一个迄个中间性的名词，就是文化的文化迄个组织拢会使，哦，后壁是一直到伊第2任。拄着足大迄个信任的危机的时，伊怎较出来讲改做台湾，开做迄个文化总会。即摆中华文化总会是有改过阿扁的时代，但阿扁也并毋是开始就任的时就照伊较早，阮咧甲伊讲迄个文化政策白皮书去做，伊并无安，哦，并无安。所以民进党执政的时迄个现实政治的压力，咱来看。并毋是讲伊做台湾的总统，包括小英总统，包括迄个阿扁做总统时，伊就有真绝对的迄个权力会当去做伊要做会对的代志。所以2000年，你阵仔我做文化政策白皮书，开始2000年迄个内阁产生的时，你阵仔有足侪迄个课程，我就是迄个教科文，就是讲教育部长、文化部长、科技部。甲一寡文化组织、故宫啥物迄个部分，我是去甲因讲授，因为迄阵仔民进党开始要执政，毋捌执政过，所以足侪写各种文化、各种白皮书，或者是科技、或外交、或啥，拢爱甲迄个新就任的部长、处长因做讲授，去讲伫后壁即个时代一寡遮相关的政策是啥。我嘛是去甲迄阵仔遮个部长上课，讲后壁即个文化政策的白皮书内底，咱追求的啥？我两个足重要，就是近代国民意识的提升，台湾变做台湾人的普遍的国家。即个爱去追求，教育内底教科书，包括咱语文政策，包括遮个部分的迄个观念定，这是一个国家会当做。第二个是文化迄个。生活文化质上的提升，就是讲，我讲台湾的国民的迄个生活的质量是啥质量？是物质的质量，是经济质量，是趁钱嘛。一般咱的生活内底对文化这个物件真歹讲，就是讲文化这个物件真歹去把。所有人拢有文化，文化内底有好的文化，有歹的文化，有进步的文化，有迄款的。较落伍的文化，所以但是文化的物件是无像物质安尼会当用1+1等于2嘛。文化部分就是意义的形式甲意识，所以我想讲，即个部分内底，所有政治的部分咧文化，有啥会当安怎呢？去投入足大的力量，看到伊的成功，因为咱的社会，包括咱台湾人家己，嘛是关心经济。无一定关心文化，比如讲，你若发5000块，大家足欢喜。但你若讲发5000块的册互大家无欢喜，无一定有欢喜。这是台湾社会内底。比如讲，咱若看迄个北亚国家像挪威，伊的青少年，讲较早咧写讲说，青少年就是讲去音乐厅，去美术馆免钱嘛。伊讲安怎？你要用较侪钱内底去加来关青少年，你不如互伊音乐，甲迄个
一寡文化的馆舍去参观，还是音乐会，伊一年会当每一个人会当有3、4摆免钱，还是拢免钱。这是一款文化需要去训练你的国民有近代文化意识，有迄个生活的涵养、修养，互伊变成一个政治健全的人。我想台湾这个部分做得到。这几年咱来看，讲对文化协会，咱咧讲是实际上，咱台湾人可能无法度等于伫迄个1920年代，台湾人伫台湾满心的迄个热诚要追求新文化运动，这个社会的情绪并无法度搁倒转来。所以咱就定看到迄个像咱台湾文化协会700年，去年到19年，咱对迄个2000年开始纪念的时阵，咱就看到有心参与，拢差不多共款咱遮人，这个社会并无一定足关心，台湾有文化无？有啊，你就是迄个3不5时去拜拜，所有的人民拢愿意家己摕钱出来买一寡物件，去进行伊一年度对头到尾的迄个拜拜这个活动。信仰本身有互伊得到一寡安心，但是后壁足侪迄个宗教的主持，拢是有后壁有政治关联，伊变成一款政治的一款的迄个某种的迄个一款堡垒咱看迄个我咧讲的台中台甲妈祖咱会变做妈祖经甲妈祖经嘛无一定有一致这是咱台湾。我讲台湾的文化建设介重要的，就是我倒来讲20年前我咧讲，即摆我嘛是安尼讲，就是讲近代国民意识的形成。台湾人爱徛做伫文化上，感觉讲咱是台湾人的迄个国家。咱来看即摆的国会，即摆的迄个社会2000年的政党轮替到即摆，台湾的民主化形成到即摆，还阁伫迄个国家条件的无确立内底，台湾是毋是真正会当确保台湾伫即个生活伫台湾人的文化意识，感觉讲，即摆伫台湾即个国家是咱逐个人做伙国家，我是无一定，无一定。无一定的是，即个部分就是讲，即个若无起来，咱的迄个政治的迄个正常化就无可能。虽然咱台湾人选出来多数党议会内底较济，但是伫议会内底迄个民主的形式，提供互一寡要乱的人，伊有一寡操作的条件。逐个人拢会感觉讲，20年的迄个政党轮替了，咱并无法度去除中国国民党伫迄个伊的戒严统治的长时期内底，伫台湾人的心肝脑所形成的歹的破坏。当然，咱有看到有一寡新的世代内底，伊无即款的有的包袱，但是台湾要作为近代国家，即个要徛伫着国家，一定要有国民国家的迄个观念，愿意为国民国家的权利、人民的权利，甲责任即个物件相相。台湾要改变迄个长期以来被破坏的文化条件，即个部分较有法度去改变咱的政治条件。经济甲文化即个物件，我毋是讲敢若文化重要，经济较重要，咱一个人共款。咱的肉体，咱的身体若无健全，你的思想大进步，你就无法度去发挥你的思想。所以身体甲即个精神，咱的经济甲文化即个物件，我想，因为台湾人体验到迄个经济即个重要，所以台湾人真认真
所以台湾人伫迄个经济方面吼，产生有发展出来足大的成就，这是足清楚。但是，若文化上咱会当较进步，有公民社会当形成，咱就有法度伫即个身体的基础、伫经济基础内底，伫文化上会当产生一个较大的迄个力量。迄个力量，不管是国内的政治，还是对抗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的变更，还是向世界来讲出台湾这个社会，我拢感觉足重要。但是咱知影。其他即摆的政治、文化政策，就爱讲创意产业。伊创意产业实际上是经济性的事业。咱即摆甲看，本来迄个创意产业，因为我当然后头个座谈会讲就是讲，文化创意产业这个名词是台湾特有。伫外国来讲，有文化产业，你电影、你出版啊，你迄个音乐啊，你这拢是。伊若变做安怎？变做毋是分配，是爱伫迄个世界市场用迄个，迄个产业是我的产业，伊叫做文化产业。创意的产业是啥物产业？伫外国的创意产业是啥？就是讲较早的传统产业无共款，就英国，就民间开公司出来，会当安怎替政府去处理税收的问题。英国有一寡所在地方政府，比如台中，我有一间民间的公司，会当替你政府处理计定费，你就免政府的补助较济。创意产业就是讲，毋是靠迄个物资的条件，毋是靠农产品还是工业产品去创作出来一款的产业。我想台湾的迄个对2000年以后。是安怎咱会对文化创意产业，就是咱的新世代的形成。本来国家这个部分是安怎？是迄个现代性的时期。咱来看迄这200年来足侪国家，本来国家有遐济嘛，足侪国家是为了顺着迄个民主自觉了产生的迄个国家。在台湾伫迄个现代主义的时期。咱拢无机会去创办咱家己国家。即摆世界是安怎？因为经济发展，足侪国家像美国啊，什物足侪国家已经变做后现代型的国家。这后现代型的国家是有国家，敢若无国家呢？你一个美国人，伊对美国有迄个尽忠，伊会当安怎呢？会当离开美国去足侪世界其他国家去生活。即摆国家是后现代的国家嘛，就讲有国家甲国家无形，无一定要定义讲国家。所以国家这个物件是，咱台湾变做要建立咱家己的国家，是拄着世界的进入迄个普遍的迄个后现代社会。所以恁甲看，足侪少年的国家，伊知影自由民主的可贵，知影政治对伊压迫。伊可能嘛知影国家这个本，但有足侪迄个即摆所谓经济的有利者、足有钱的人，伊无一定需要国家，伊会当去做美国人的，摕到美国公民身份，还是啥？伊安怎？国家的即个政治的力量已经无法度甲伊安怎？无法度甲伊破坏，无法度甲伊打击。资本家的迄个一寡的条件比国家较高。你若看迄台湾啦，迄个资本家较阿凡，你若看郭台铭，伊也讲一个话是，你政治感觉用啥物你若即使合法，你要甲处理，伊拢比你较强。这是一个足特别的。所以台湾的这个困境，毋是伫经济发展，是文化方面爱有确立近代文化这个条件，这个条件。所以咱去反思迄个文化的政策，而且提醒着讲，国家的机制，民主党政府袂使一定来去讲着文化创意产业，袂当局限于文化创意产业，因为这是安怎？这是经济部门的代志。讲着文化创意产业，就看着安怎？即马开一间咖啡厅，就讲文化创，台湾足容易把文创放伫地咧，放伫本讲我即马迄个农村，即马做一寡
农产品，包装较水的，会变做文创条咯。有，所以这个物件是迄个文化的包装主义这个部分吼。所以咱根本的文化爱对台湾的形成台湾人的体育、文学、社会学、政治学这个观点来讲，台湾人爱佫有较深刻的迄个文化体验，这是一个我感觉讲咱爱去重视的代志，就是讲文化协会100年前的思想也是足进步，但咱台湾人的文化协会的追求理想无一定拢实现，无实现的原因是日本时代咱是被殖民，迄阵仔是左右路线的斗争，咱家己内部的路盘斗争。但这头是安那，另外一个殖民地统治，所以台湾人日本时代佫倒转来中国时代，国民党的中国时代，即摆佫一个共产党的中国时代，对咱要甲咱压迫、威胁，所以台湾人已经有经济方面的建构，台湾人足体会嘛足认真拍拼，因为咱台湾的祖先就是迄个拍拼趁钱即款的所以咱无国家的长期的迄个历史，咱拢被殖民，所以文化上咱拢无家己的主体，这是讲可能咱的纪念文化协会是可能爱特别重视的迄个问题，就是讲台湾人用一个人来讲，袂使干那看你独河边，爱看你阿当内底，你心内底有咩？有价值，有意义，愿意为这个意义呢去追求、去实现。这是文化，我感觉足重要代志。阮若毋是讲安尼，插一个花啊，是一个足深沉的迄个意义。我想这今仔临时代替迄个部长呢，用安尼我平时咧思考的，甲大家来分享，请多多指教，多谢。多谢迄个李老师再去对咱的演讲。过来咱刷落去即个10点要叫20分钟，20分钟以后咱有一个即个座谈会论坛以担任是即个阮李老师搁即个戏剧化的原教授甲郭秋文教授2位就咱来歇20分钟20分钟才请准时才搁入来咱请鼓掌来感谢迄个李炳勇老师对咱精彩的演讲，谢谢。